JPM 磨牙打呼互相伤害，王子遭爆没卫生，奴役弟弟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你来干嘛？对不起，我是 Uber。小杰突袭观察中第2季和王子毛弟 JPM 合体，但团员们不太领情。我工作完直接下来，你们2个就有一点。好了，这个合理啦。我跟反应太好笑了。哎，你来干嘛？只是冒这子弹拿回去，还超淡定的。而且你看，他就把椅子放在这边，然后又有背对着镜头。哎，你们一起住多久？我们这边一起住3年，10年前了，好久。所以他们有我们自己搬出来就很久了。习惯。如果我是另外一半的话，我不会选择跟王子住一起。因为我们以前住的地方有3间房间，然后有公共区域，它的那个分水岭就是房间以内非常干净，就是他自己私人区域，其他的他会当作没有看到，衣服他乱丢，然后吃完东西就放在那边，然后就丢一句，哎，退诊收，然后就回房间。很夸张，你知道我们团员就是上节目，然后你看，比如说这个门口，然后不是有卫生纸在那边这样这个，他就对，他会这样子。你知道2个老艺人上，你才老艺人呢，才老艺人，最老。我没有做什么效果，我诚实讲，这个地方不就是要诚实说话吗？对啊，这边是要诚实说。毛弟的部分就是任劳任怨。好了，不要帮他塑造好形象好不好？你知道现在我们一起住，他超乱。你在谁一间啊？我们不是讲对啊，是，而且外面你才老艺人乱讲话。超乱。外面全部都是你的东西，全部都是回家的披萨的东西。哎，那都把公共空间占满了。对啊，整理好不好？我们团员就是比较容易做效果。当天晚上 JPM 被分配到同寝室，这算是第1次吧？算第一次吧。你觉得你是不是还问人家说你会不会打呼？就你自己。他问我，我说我很愿意说我会。你有没有考虑他的感受？你会磨牙，然后我会打呼。对啊，他完全没有反对耶。我有正在床上一直，因为我很怕那你像刮黑板的声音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么磨，这算是第1次吧？对啊。